如果在未来的某一天，哥斯拉真的出现在大众的视野中，人类又该如何应对呢？是联合各国与它展开激烈的对抗，还是逐渐适应成为巨兽摇尾乞怜的新宠？帝王组织的创始人之一肖尔中尉却有着独到的见解，他自愿被帝王组织软禁40年，却在前不久突然逃走，并且他刚前往阿拉斯加，就遇上从来未现身过的泰坦冰原，也算是为冰雪事业做了贡献吧。组织中的高层想不明白，多年的装傻充愣，如今的反常举动究竟是为了什么？更想知道的是，兰达留下的帝王笔记中都记载了什么？是不是有彻底消灭泰坦巨兽的办法？这些年来，肖尔对权力早就看淡，对他们攀权附势的做法感到不耻，也不对组织抱有什么希望。Monarch is wrong for a long time. 于是组织先审问了凯特与健太郎姐弟俩，结果没问出半点有用的信息。其实他们是为了找到父亲才被卷进来的，肖尔的计划他们压根就不知道。随后组织将小梅看作了突破口，利用他见不得光的黑客身份为要挟，希望他能交出帝王笔记的备份，但换来的却是冷漠和鄙视。没办法，杜瓦尔只能放下联系方式离开了。为了达到目的，高层便想放长线钓大鱼，他们主动释放了年轻的3人，却没放出仍有价值的肖尔。临别前，拉姆这个老狐狸特意摆出大家长的姿态，奉劝他们千万不要自不量力的盲目执着，说年轻人不该好奇心太重，可好奇心不重，那还算是年轻人吗？ You're learning. 他们自认为摆脱帝王组织的控制，便继续踏上了全球的寻爹之旅。之前在东京，在父亲的工作室发现了帝王笔记，眼下他们又打起旧金山工作室的主意。不过这里的地图后面可没有保险柜。之后他们找到了一张卫星自转的轨道图，虽然不知道这一条条正弦波是什么意思，但凯特凭借着女人的直觉，觉得这跟父亲的失踪有着密切的关系。对照兰达博士留下的帝王笔记，健太郎似乎有了新的想法，他先将帝王笔记中怪兽出现的坐标拓印到白纸上，随后把白纸贴到玻璃上，清晨的阳光穿过白纸，将坐标投射到地图上，稍作调整后，光点刚好与正弦波重合。按照轨道的自转顺序，第一站是旧金山，哥斯拉已经出现过了；第二站是阿拉斯加，而他们刚在那里遇到了泰坦巨兽；第三站便是还未出现过怪兽的非洲。也就是说，多年来父亲一直在追赶泰坦的足迹，于是他们马上便要前去寻爹。此时小梅随便找了个理由躲到角落，将秦泽教授在非洲的线索透露给了帝王组织的杜瓦尔。然而杜瓦尔并没有把信息通知高层，反倒是在押送肖尔的过程中，谎称例行检查上了车，利用打电话为掩护，用法语暗示肖尔接下来的行动计划，让他倒数6个数之后卧倒。之所以他会临阵倒戈，全是因为2014年妹妹的悲剧。由于日本释放核废水破坏了自然环境，导致哥斯拉与穆托在夏威夷展开了大战。人类为了阻止核电站的泄漏，不得不关上大门。最后妹妹桑德拉惨死。虽然帝王组织把肖尔视为疯子，但杜瓦尔不想历史的悲剧重演，愿意相信他的理论是对的。很快他们就与凯特在阿尔及利亚会合。而且肖尔现在还组建了自己的小队，可小梅看到杜瓦尔却感到蒙圈，不知以后该去向谁告密。与此同时，帝王组织的高层迟迟不见大鱼上钩，便也赶到了秦泽教授的工作室。即使没有卫星轨迹图和那张白纸，拉姆通过墙上被小红旗多次扎过的痕迹，依然还原出地图的大概样子，从而也得到了凯特他们的去向。为了证明自己有当侦探的天赋，他迫不及待的就要赶到非洲验证。反观凯特和健太郎他们，真的找到了自己的父亲秦泽教授，而秦泽的车上拉着一台奇怪的仪器，看外形很像铃木博士在1954年发明的伽马辐射模拟器。要知道那次可是引出了哥斯拉。凯特与健太郎只顾着喜悦，丝毫没有注意到父亲是在警示他们危险。只有肖尔领会了秦泽的意思，呼喊大家火速撤离。同时秦泽教授也马上开车离开，可惜早已为时已晚。